你是不是常常觉得喉咙卡卡的，咳，声音还沙沙的，总觉得是感冒没好还是空气太差？跟你说，有个更惊悚的可能，凶手可能根本不是你的喉咙，而是你的胃，正在对你的喉咙，吐口水啦。嘿，你一定懂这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就是那种喉咙里好像有东西，一直想把它咳出来，旁边的人还以为你怎么了，或者早上起床，声音怎么变唐老鸭了，还以为自己昨天晚上去 KTV 唱了3天3夜。最烦的是喉咙里好像卡了一颗隐形的贡丸，吞也吞不下去，咳也咳不出来，真的会让人超不爽的。没错，这些症状就是传说中的隐性逆流啦。很多人都以为是鼻子、喉咙的问题，看了超多次医生都没用。结果，元凶根本不住在那里。我跟你讲一个很惊人的事实哦，我们的喉咙跟声带对胃酸的敏感度竟然是食道的整整100倍，100倍耶！所以，就算只有那么一滴滴的胃酸，偷偷的、悄悄的跑上来，你的喉咙就直接大响警报，整个大崩溃啦。所以啦，下次你又咳个不停，声音沙哑一直好不了，真的别再傻傻的吞感冒药了。你仔细听，你听到了吗？那可能不是咳嗽声，那是你的胃正在用生命呐喊，跟你求救的声音啊。好，那问题就来了，胃里面的东西是长了脚还是会飞？为什么会没事往上乱冲？这就要讲到我们食道跟胃之间有一个超重要的神秘开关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水龙头，平常应该要关得紧紧的，但要是它松掉了，那可就要淹大水啦。这个开关它有个很厉害的名字，叫做下食道括约肌，简称 LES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我们食道跟胃之间的一道自动门。当我们没有在吃东西的时候，这扇门理所当然应该要关得紧紧的，防止胃里那些酸啊、食物啊跑出来开派对。你看这个比喻是不是超传神？一个健康的括约肌就像是我们锁紧的宝特瓶盖，你里面就算装满了可乐，你倒过来疯狂摇，它一滴都不会漏出来。但是如果它松掉了呢？哇，那它就变成一个没关紧的水龙头，滴答滴答滴答，那些胃酸啦、消化到一半的东西，就这样一路逆流而上，到处搞破坏啦。那到底是谁把我们好好的瓶盖给搞松了？来，凶手一个一个点名。肥胖有，你想想看，肚子压力那么大，东西当然会被挤上来。抽烟喝酒当然有，这两个东西会直接让我们的括约肌喝醉酒，直接放松摆烂。怀孕啊、老化啊，这些也都有份，但最大的战犯绝对是你吃了什么，还有你怎么吃的。好的，各位观众，欢迎来到我们的留言终结者时间。只要一讲到胃与食道逆流，我跟你讲，10个人里面有9个会说，很简单啊，就不要吃辣的就好了嘛。如果人生真的有这么简单，那该有多好，对吧？很多人心里是不是都这样想？大不了我就戒掉麻辣锅，戒掉韩国泡菜，应该就没事了吧？太天真了，事情如果这么单纯就好了。大错特错，我老实跟你说，真正的纵火犯，常常是你以为最无辜、最疗愈的那些所谓的好朋友。来人啊，快来看看这份罪犯名单：巧克力、薄荷、蛋糕、甜点、炸鸡、薯条，还有每天都要来一杯的咖啡、茶，跟很快乐的气泡水。天哪，这根本是我的人生快乐全员排行榜吧？怎么全部上榜了？没错，这些东西全部都会让你的括约肌盖子松上加松，根本就是敞开大门，铺红地毯，欢迎胃酸上来开爬。你不信，我讲一个真实案例给你听。有一位70岁的阿姨，生活超级养生，晚餐后还会做瑜伽伸展，睡前再来一颗健康的青苹果帮助消化。结果你猜怎么样？她的喉咙跟食道简直像是被胃酸轰炸过一样。为什么？拜托，你想想看，吃饱饭身体在那边折来折去，睡前再吃一颗酸度爆表的水果，然后直接躺平，这根本就是在对你的胃大喊：上来玩啊，快点逆流啊！这不是自找麻烦，什么才是自找麻烦？ Hello， 讲了这么多可怕的事情，总该来点好消息咯。接下来我要教你的是完全不需要意志力，也不用花大钱，只要1分钟就能做到的懒人急救大法。来，懒人救星3原则立刻记下来。第一，
睡前3小时，厨房直接拉下铁门，眼见喂食，给你的胃足够的下班时间。第二，把你的床头整组垫高，注意哦，是床头，不是只有枕头。光垫高枕头，你的脖子只会变成 S 型，完全没用啦。最后，换上你衣柜里最宽松的睡衣，给你的肚子一点呼吸的空间，好吗？不过，刚刚那3招只是基本功，接下来我要传授给你的是终极大绝招，不用花1毛钱，也不用运动，今天晚上你就可以立刻感受到效果的懒人界传说中的神技。没错，就是这么简单到让你觉得不可思议。向左侧睡，你现在心里一定在想，真的假的？骗人的吧？睡左边跟睡右边是有差多少？我跟你说，差多了，这简直是天堂跟地狱的差别。这不是什么玄学，这是物理学。你看看这张图，画的也太神了。当你向左边躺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胃的构造，它会很自然地垂在食道的下面，胃酸就算想造反，也得先对抗地心引力，是不是超难的？但是如果你是向右边躺，那很抱歉，GG了。你的胃整个就在食道的上方，里面的胃酸就像是坐上了直达的溜滑梯一样，咻一声，直接灌进你的食道跟喉咙啦。好了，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解开胃酸之乱的武功秘籍，还有最简单的懒人神功都已经教给你了。现在选择权就在你手上哦。今天晚上你想要让你的胃酸安安稳稳的睡个好觉，还是要让它在你的食道里开一场通宵的派对呢？你决定睡哪一边？